妈妈来了。雨森，星河，哎，宝贝。你说你喜欢夏天，我只记得你那微笑弧线。总算回来了，辛苦了。这次是去了好久。先下来。怎么了？来，下来。妈妈，花，哇，还有花花，花有妈妈回家。谢谢星星。这是爸爸带我买的，不过是有我的压岁钱哦。爸爸这么小气哦，还好妈妈只给星星带了好吃的巧克力，没有爸爸的哦。妈妈最好。啊，想没想妈妈？爸爸来来，哎呦，姑姑花，祝姑姑旗开得胜，所向披靡。哎，乖宝，姑姑爱死你了，还会说这么难的成语，太厉害了。要不星河，你不跟爸爸妈妈回去了，跟姑姑在上海住几天吧。你带巧克力了吗？当然给宝贝带啦，还买了其他好吃东西。那我先把妈妈带的吃完，再去姑姑家。小见鬼！哥，恭喜你们团队研发的脑机接口在临床应用上取得巨大成功，这将会帮助无数的瘫痪病人重新获得自理能力。出发前我就看到新闻了，一忙起来，未来得先恭喜你，你太厉害了。谢谢，这是各个专业的同事协同努力的结果。哎，马上是不是就可以让盲人重见光明了？目前临床试验中，更高密度的电极已经可以帮助盲人实现3原色感知。不仅我们，还有很多脑机接口团队都在努力着。那太好了，感谢让我生在这个时代。对了，举报一下，在沙特的时候，嫂子有事没事就搜你们新闻，一条看好几遍，循环播放。怎么不行啊？我这是在关注科技前沿。这么巧，你们拿下中东最大 BIPV 项目的消息，我也一直循环了好多遍。你这个门字就不用加了，我知道肯定不是看我。我就知道你肯定会来接西瓜，所以我特地也喊了人来接，怎么还没见人？盛行乐，姐我回来了，你人呢？一会儿妈妈给你做好吃的。什么？这下挑不出毛病了吧？还要等你10分钟？你完了，盛行了，你的电竞战队今年别想从我这儿再拿到1分钱。等行乐来了，我们一起吃个晚饭。算了吧，你们还要回苏州呢。再说小别胜新婚，我才不想当电灯泡。你们车停在哪儿P2。那不在一起，大宝贝还给你们。爸爸给你梳的辫子吗？星河，先给你1包，剩下的这1包呢，等你来姑姑家里再给你。嘿嘿，谢谢姑姑。谢谢姑姑。不客气。慢点。公司的车也到了，你们自己坐公司车回去吧。知道，老板放心吧，我们认得路。这次出差这么久，接下来几天大家就不用上班了，下周1再来吧，工资照发。老板万岁！走了走了，别在这当电灯泡了。来，谢谢。那我们先走。路上慢点啊。好，走。走啦，我们回家。走了。走喽。你怎么给了别人4个卡子啊？不好吗？我觉得应该别6个。多多益善少。
我给你加分。好。怎么？上飞机前就看见他了，就在我们前面。我以为你会过去打个招呼。早已没有必要了。我记得好多年前，我和你和 Kevin 刚离开华亚一起创业，拿到了第一笔行业 FOF。庆祝的时候，你喝醉了，和我说了你和他的故事，就一次，但是我记得很清楚。我记得你跟我说，你想对他说声对不起。事过境迁，不打扰才是最好的之前。功成名就就不算打扰。Chris， 他不是那样的人。我只是在说人性，当然肯定有意外嘛。你不会一路上都在挣扎吧？没有。我甚至在飞机上睡了一觉，睡得很沉，梦见了很多以前的事。话说，这是你这么多年第一次再见到他。不科学啊！你们不是还有蛮多同学结婚什么的没再碰见？也许被收回去了。什么被收回去？你们怎么也不等等我？我的箱子居然现在才出来！你们看啥呢？哎呀，这不是我素未谋面的救命恩人吗？难为你10几年了还记得。拜托，虽然人家当年没让我登门道谢，但好歹名字我还是记得。何况他现在还是我们中国脑机接口和脑科学领域首屈一指的代表人物。我好歹是做投资的，涉猎算广泛，怎么可能不知道？我的救命恩人，果然顶天立地，有2把刷子。旁边是他太太。哎，我怎么觉得这一幕有点眼熟？但是想不起来了。因为你失忆过。走吧。我是在长白山失忆的，这都10几年了，和他有什么关系啊？你就是在长白山见过。真的假的？啊，我想起来了，他是宫羽光伏的老大呀，难怪看着眼熟。他和林博士居然是夫妻，这是怎么娶怎么嫁的？而且保密工作这么好，没什么知道他们是夫妻吧？的确很厉害。当初在长白山第一次遇见她的时候，就觉得是个漂亮女生，万万没想到，现在居然变成新能源大佬了。Chris， 你也很厉害。那当然，我可是序列量化的合伙人。好吧，优秀的 Chris 女士，我们晚上去吃什么？哎，我想中餐，想疯了。你们去吃，我要回去哄一下我那可怜的被放了2次鸽子的男朋友了。我只能大声呼唤，掩饰蹩脚的心酸，双手紧握着遗憾，好像烟火灿烂。就算爱如此短暂，祝福是我选择的善良。你不再回来了。1天3颗。每天吃的话只能1颗，吃完要刷牙。可妈妈买了这么多，吃慢的话会坏掉的。
我保证不会坏，坏了赔偿。妈妈，虽然是妈妈买的，但是妈妈只负责买，爸爸负责分，宝宝负责吃，我们权责分明，对不对？一天吃一颗太少了，我都尝不出味道。哎呦，宝宝，那个妈妈呢还要去刷牙，还要敷面膜，这样你跟爸爸商量哈。啊，爸爸，我就有3颗。3颗真的太多了，你的牙齿会坏掉的。下次我不跟你好了。那每天2颗，行不行？我们好，那我们拉钩2颗。好，盖章。好，那我们说好了啊。睡觉。来。讨价还价半天，最后答应他每天2颗，终于肯睡觉了。你倒是跑得快，留我一个人面对小魔王。那我容易心软吗？分配零食额度这样的重任，还是得要让精通营养学的林博士出马才行。加了一个晶晶。现在奖励都这么轻飘飘了。把女儿送回去。Falling out of time when you were near, singing in silence and the world stops, spinning out of line so uncontrollably. When you are near me, in my dreaming, I'll be there for the day when 好想你。我也是。累吗？一点点。是我在飞机上睡了一下，现在还有点睡不着。所以，我觉得可以再看会儿手机。The clouds are parting, skies are clear, but dancing in the moonlight, in my mind, I'll be dreaming, I'll be there for the day when you will come to me. Stay right there, 恭喜你， 'cause you and I 实现多年前的构想。什么共享啊？ until that day I'll play the game, I'll dream away, it'll be the same till you're near me. 我
早饭吃什么？刀鱼馄饨，岳母知道你要回来，昨天特意让人送了几盒馄饨过来。老妈现在比我们任何一个人都要忙，整天天南海北的，不见人影。我记得上次好像是你鼓励她60多岁正是闯的时候。因为她忙起来比闲着要开心多了嘛。岳母的确看着越来越精神，我来煮。好。再过几分钟，星星也该醒。你昨天睡觉前是不是跟我说了什么话？什么实现构想？对，祝贺你实现多年前的构想，把产品卖到中东去，在石油王国的沙漠里建造大型 BIPV。我还说什么了？你还说以后要把产品卖到中东去，在石油王国的沙漠里建大型 BIPV， 通通都是中国制造。我什么时候说过这些话了？你以前开会说过，不要把目光局限在欧美，还要关注亚洲、拉丁美洲与非洲国家的需求增加。那我一琢磨呀，你们老说什么西北战略，那中东不也是到处沙漠，日照强烈，很适合搞这种项目啊？我这叫举一反三，归纳总结。我把这么充满智慧的语言安到你头上，你难道不满意啊？那么久之前的胡说八道，你还记得啊？老婆说的话当然要记得，不然要考怎么办？你不要乱讲，我什么时候考过你？做到了，就不是胡说八道了，是我们聂总少年壮志，高瞻远瞩。你也做到了，我的林博士。血液的用处不仅仅在临床，不限于在手术台上，我可以做很多事情。此路不通，我可以换一条路。我还可以学以致用。我的手废了，难道我只有手吗？最宝贵的，难道不是我的大脑？爸爸妈妈早上好，有东西吃吗？我饿了。星星自己起来啦，你好棒啊！你看，爸爸已经在煮馄饨了。你外婆送来的刀鱼馄饨马上就好了。我想吃太婆做的那种馄饨汤，里面有加鸡蛋。好，妈妈来煎，你去找爸爸。来，吃几个呢？一个，一个吧。好，你吃几个？2个。那我也吃1个半吧。星星，加起来一共是几个？5个。哇，星星这么聪明，好棒啊！来，爸爸名字里面有5个木头，这都被你知道啦。你爸爸是有很多木头。星星进步神速，已经可以把我们3个人的名字写得很漂亮了。真的？妈妈名字可难写了。真的，我会写了，不信我写给你看。好呀。雨森，
你还记不记得，好久之前我们刚谈恋爱的时候，你给我发了一条微信，说你名字里木头太多，缺光照，要我送你一轮骄阳。有吗？有，不要装傻哦。你说的每一句话，我也都记得。All this time you're in my mind. I dream of when I hold you every day. When it won't be a sin that fades away. 送你。 We'll find our way back to when. Through all the times we were getting through and learned we were meant to be. Would we ever be close, you and me? Wherever you are, whatever you want, don't hesitate to call me, just let me know. I hope you'll never forget. 我想送你的骄阳，是光彩夺目的瞬间，是琐碎平常的一切。 Oh, can you feel my heart with you? If you ever wanna know, I have never felt this. 是每日清晨朝阳初升的第一抹阳光， Would we ever be close, you and me? 也会是许多年后 Wherever you are, 落日的最后余晖。 don't hesitate to call me, just let me know. I hope you'll never forget. My love is only you. Every moment of every day, our love's gonna find a way. 进来。哦，老师，我是来取论文指导意见的。老师，那我先走了。哎，你先别急着走，待会儿啊，我详细的跟你说说。我先给这位学生说几句。你也系光是吧？嗯。在我负责的学生里面，你的初稿是交的最晚的，对不起，老师，也是结构水准最差的。你这样肯定不合格，我是不会让你这样的论文参加答辩的。你还是放弃这次答辩吧，回去好好的准备准备，明年再来。老师，误会都解除了，他不会还要落井下石吧？也许他二稿会不错，论文都是修出来的。不用你替我说话。看看你，说你两句就开始闹情绪。现在的学生啊，上课只是学点皮毛，根本就不能融会贯通，怎么能写出好的论文来？一个一个脾气还大。意见我都写在上面了，其他的我也不想再说了，自己照着改。如果二稿再不行，我绝对不会让你参加答辩的。回去吧。老师再见。等等。
或许我可以帮你。论文。西瓜，思亮，来拿修改意见。论文写的怎么样？一团糟。回宿舍住吧，大家也能帮你看看。毕竟，快毕业了，大家能聚在一起的日子也不多了。你还在意那件事吗？那件事是个误会，不是？蓉蓉也没有恶意，是盛远的人事误导了她。思亮，你真的觉得蓉蓉对我是没有恶意的吗？能有什么恶意呢？有一次你和蓉蓉在宿舍，其实我也在，帘子挡上了，你们大概没有看到我。我听见你问蓉蓉，怕不怕庄旭被我抢走？还记得他是怎么说的吗？你难道不觉得他是最好的试金石吗？家里有钱，长得也不错。如果庄旭能够拒绝这家青云梯，我大概可以相信他以后也不会变心了。那个时候，我才彻底明白过来。可是那时候我已经和庄旭表白过了。如果我早点听到这些话，一定不会表白的。姐，你怎么突然又搬回来住了？因为你马上就要高考了，我回来给你一些爱的关怀。我才不信呢！你前几天奇奇怪怪的，发生什么事了吗？你一个马上要考试的人，管那么多干嘛？赶紧写你的题，专心写题。哎呀，那你不说清楚，我怎么专心嘛？难道你真又失恋了？我盲猜啊，还是跟庄哥有关？失恋个头！但是如果可以的话，我愿意失恋10次，换我的毕业论文顺利完成。没劲。怎么像我们学校的电话？不会是我老师吧？接，快接快接！喂，你好。聂喜光，我是庄旭。哦，是你啊？有什么事吗？你看一下电子信箱，我给你发了一封信。谁打来的电话呀？这些是我这几天找的最新发表的资料，对你的论文应该有帮助。老师偏好有国际视野的论据和综述，我找了一些国外的文献翻译了一下，你可以参考。有问题你随时找我。姐。
有人给我发了一些写论文的参考资料。啊？这什么活菩萨，简直雪中送炭啊！这个。我回去了啊，你好好写题。这些资料找起来应该很费事吧，而且还要翻译。可是他为什么发这个给我？他这是变相的道歉吗？还是他在带蓉蓉道歉？喂，找哪位？你好，庄旭在吗？哦，找庄旭啊。等等，庄旭，庄旭，你有急事吗？没有的话，晚点打过来吧。庄旭睡着了，刚才喊了2声没醒。现在睡觉？是啊，他最近在弄什么资料，熬夜了好几天，昨天好像还通宵了。为了帮蓉蓉道歉，他居然可以做到这个地步。哎，他好像醒了。庄旭，电话。不用。喂。聂旭光。雨天湿了头发，晴天晒干被单。是资料有什么问题吗？城市感觉孤单，不是。如果有什么问题，可以问我。你离开的日子，我也还没习惯。每个安静夜晚，亮着灯，也昏黄。我只能大声呼唤，掩饰蹩脚的心酸，双手紧握着遗憾，抛向烟火灿烂。就算爱如此短暂，祝福是我选择的善良。你不再回来了。这稿写得很不错嘛，聚焦国内高速发展的互联网产业，角度新颖，分析透彻。所以说，你是有能力的。以前为什么糊弄偷懒呢？老师，我错了，我下次不敢了。我这一稿主要是靠老师指点迷津。认错倒是挺快的，小修一下就可以过关了。回头我把修改意见发到你的邮箱里面。谢谢老师。6月中旬答辩，回去好好准备一下。答辩必须一次通过。好。准考证、身份证、2笔铅笔。究竟是你去高考还是我去高考呀？这么悠闲，游学手册就不能考完了再看？你看嘛，这学校蛮漂亮的啊，我们游学的时候可以去看看。
还有这个都在不同的国家，我们全都要去啊？对呀，2个月呢，我们把整个欧洲走一遍吧。哎呀，你别那么愁眉苦脸好不好？这次可是我请客，我历年压岁钱都要花光了。那行啊，我不去了，给你留一半。呀，姐，我错了，我妈已经鸽子我了，你不能再鸽子我了，不然的话，我一个人他们就不让我去了。那你道歉。我道歉。感谢我亲爱的姐姐愿意克服恐飞，陪我奔赴远方。感谢我亲爱的姐姐愿意不辞辛劳陪我高考。知道就好。不过，你今天来陪考可不是白陪的，可能会有惊喜哦。东西都拿齐了吧？拿齐了，来，小心一点啊，仔细一点。这会借我看一下。拿好啊！哦，沈琦啊，正面反面都记得看一下。一会儿我就在这里等你，然后我们去旁边的饭店吃饭，已经订好了2天的午餐。吃完饭呢，就在酒店休息。你在找什么？有没有听我讲话？找惊喜呢，不过暂时没看见。哎，那我先进去了，你多注意这些陪考的人，万一有艳遇呢。祝好运啊！加油！加油！巧克力这个吃。好巧，买好了啊！艳遇。哇！恭喜，考得不错。那当然了。哎，你说我要是考上个沈状元，那该怎么办呢？那你就能发笔小财了。你俗气，你不要用金钱来玷污我嘛。哎，爸妈奖励电脑，姑姑支持点奖学金，没问题吧？那太玷污你了吧？我看1顿小龙虾就行了。哇，你给我砍价砍那么狠干嘛？你自己讲的。遇见艳遇了吗？艳遇你个头！赶紧吃饭啦！哎，等会儿吧。干嘛？哎，张飞，你过来。这就是庄飞，这是我姐。庄飞？庄哥的弟呀，我同学，你忘了？哦，我一下没想起来。你们在一个考场？啊？那你家里人没陪你来吗？没有。啊，是我让他们不要来的。哎，那你家离这挺远的吧？中午饭肯定不回去吃了，要不跟你们一块吃？不用了，我去旁边的饭店吃点，然后就回酒店休息。那你住哪个酒店？临江，我哥订。哎，那不就住我们酒店旁边吗？那更要一块吃了呀。哦，欢迎。那个我就……那你别我了，都一个学校，你客气什么呢？在那儿，周围现在吃饭的肯定都要排队的。我们那个好几天前就预定了。再说，你今天下午那科目还有几个问题要问你。姐，你这也太小气了，就这几个菜，我今天考试的好不好？考试就是要吃平常的。行吧，毫无惊喜。哎，周飞，你今天发挥的怎么样？作文写的顺吗？这种题材应该是你最擅长的吧？你怎么了？不舒服吗？我早上起来的时候有一点点发热头晕。你现在还晕？现在不晕了，我只是担心早上没发挥好。哎，是你就多虑了。这种程度的题，你闭着眼睛都能做好，你就放心吧。题我倒是都做出来了。那还担心什么？你这不叫状态不好，是兴奋过头。跟我解释。我怎么了？不知道我姐，高中的时候成绩最多中上，高考前几个月才开始拼，高考那天还发烧了，我们都以为她完了，没想到成绩一出来，比平时多了好几10分。我们都说是因为她晕了头才考那么好。我差点都忘了这一茬，不过那是因为我平时就有实力，因为一些莫名其妙的原因发挥不出来。那天一发烧呢，我的小宇宙
突然就被点燃。真的吗？当然是真的。江瑞，没想到你平时不露痕迹，心里却把你姐姐的丰功伟绩记得这么清楚。你不会其实很崇拜我吧？我崇拜你个头啊！我平时都全校前3了，好不好？那有什么了不起？我这种平时默默无闻，一努力一飞冲天考上名校的才最牛，懂不懂？姐，你的英语终于来了。哎，张飞，张飞，啊，张哥好。你们该进去了。那走吧。我来送庄飞考试。真巧。不算巧。我本来不打算来的。是吗？那我先。你们在哪里吃的午饭？谢谢你们照顾庄飞。今天我请你们。3杯鸡、糖醋排骨、菠萝咕老肉、油焖茄子。鲜榨西瓜汁。4个人吃的话，会不会有点多了？没事。你怎么知道我在这里？我问蓉蓉的，你一直不回学校，我就擅作主张到这里来找你了。蓉蓉说，你妈妈做手术在筹钱，我把我攒了很多年的压岁钱借给你。你不用着急还我的，放心吧，阿姨一定会恢复健康的。钟旭，你还我的钱不对，多了5000。利息。一共8个菜1个汤，我给你们安排11点45准时上菜。好，谢谢。昨天你送我弟弟回去，不用谢了，汽油钱你已经折算在菜钱里面还回来。我出去逛逛，等会儿他们烤肉呢。我有点事情，离开一会儿。他要算得清清楚楚，就让他算得清清楚楚好。我又何必这么刺人？不就是不喜欢我，不想见我吗？这又不是什么罪过。
聂希光，你昨天送我弟弟回去，是说明你已经不生我的气了吗？我送你弟弟，跟你没有关系。但是，我已经决定不生气了。上次给你找的资料，用得上吗？姐，我姐夫！哇！妹妹，恭喜恭喜！哎，妹妹，我要把你姐累死！啊！哇！怎么样？考得怎么样？我考得可好了，我状态可好了，我。哎，郑飞，要不我们一块儿走吧？现在开车很难的。不了，今天我们要去新街口那边，不顺路。去那里做什么？就是他要请我们吃饭，庆祝我考完了。他没跟你说吗？妈妈也去的。那我们先走了，走吧。再见。这个庄飞怎么吞吞吐吐、含糊其辞？谁请客？你干嘛管那么多闲事啊？嘿，姐，我的计策怎么样？把人给你调出来了吧？焦瑞，啊？你还记得以前庄轩妈妈生病，我借给她5万块钱的事吗？记得。你当时卡里能动的就只有49200，还问我压榨了800，说要凑个整数。哎呀，你真的不懂男性心理学，你就应该零零散散的拿过去才更感人。后来他还了我5万5，那么短的时间，给了我10%的利息，所以他今天来，只是要把昨天我请庄飞吃的饭加倍还回来。他不想欠我，你明白吗？不是他前几天不还给你发论文资料了吗？你没说是他，可有这个能力的我一猜就是庄哥呀，所以我才……刚刚庄飞没说出来的名字，那个请客的人，是我的舍友，庄旭的青梅竹马。他做了一点对我不好的事情，庄旭为了带他道歉，才会帮我找论文资料。哇，什么鬼啊！气死我了！不，那你没用吗？你千万别用。我当然没用。啊，那就好。现在我考完空了，我帮你整理资料，我智商可不输他。谢谢你哦，小天才。不过我论文早就定稿了，过几天都要答辩了。反正你没用就行。不顺路就算了，咱们找个更好的顺路的，就凭我姐。还是弟弟贴心。不过姐，亲姐的明算账，你跟我融资了800，是不是该还我880呀？你怎么还贪污了80块钱利息呢？江蕊，我们只是表姐弟而已啦。平静，平静。西瓜，你为什么看起来一点都不紧张啊？自从我被老师恐吓后，我就发愤图强。现在在我的论文领域已经达到了大宗师境界。大宗师会紧张吗？可
你吹牛是大宗师傅。西瓜运气好，抽到最后几个，我们都在前面呢。阿芬他们在另一组，也不知道抽签结果怎么样。那我答辩完下午陪你。别，有熟人在吧，我反而紧张。会计系谢小凤。到。会计系聂希光。尊敬的各位老师、各位同学，大家好，我叫聂希光，来自2008级商学院会计系1班。我的论文题目是网络经济中的寡头垄断分析。接下来我将从4个方面对我论文的内容进行简要的阐述。首先是选题的背景和意义。近20年来，世界迅速进入互联网时代，我国的网络经济也开始发展并起飞，并在各个细分领域逐渐出现了寡头垄断的现象。以上就是我关于论文的全部阐述，请各位老师批评指正。我刚刚才答辩完，抽签抽到了最后几个。妈，你放心吧，完美过关。关键时候我还是很能靠得住的，好不好？啊，我收拾点东西就去舅舅那儿了。那我不跟你说了，你挂了。西光，今天我请你吃饭。不用了吧？不行。那还让小凤他们？就我们2个。哎呦，累死我了！他怎么喝成这样？聂希光，你是不是觉得我2面3刀，喜欢背后说人是非？你喝多了。你就当我喝多了吧。你大概不知道，自己一直是话题人物，明明不是本地人，却不住校。大家隐隐约约从你高中同学那儿听说了一些你家的事。后来，庄旭的母亲病了，你居然一下子拿出了那么多钱。我第一次意识到人和人之间的差距。思量，希望自己面面俱到，在任何人面前都表现完美。一旦有了破绽，就自己受不了了。你居然这么了解他？我瞎说的。西瓜，我今天下午去买了车票。这么着急吗？家里面催得紧，回厦门之后还有好多手续要办，也不是马上就要走，还等好几天呢。哎呀，别这么丧气嘛！我们以后还是会见面的，厦门又不远。对了，我不是还没请大家吃饭吗？临走之前，我想再吃一顿和盛。好呀，我也想吃。那等你请完，我再请大家吃酸菜鱼。西瓜，之前卓慧、庄旭他们也请了我，还有蓉蓉。没关系，你别想那么多。之前的事本来跟你也没什么关系，而且
我已经决定不生气了。我叫张真，山东的，你们呢？谢小凤，南通的。我叫叶蓉，就是本地的。周雨芬，我福建人，大家叫我阿芬就好。那你们叫我思亮就可以。我姓费，千万别连名带姓一起叫。我叫聂希光，是无锡的。希光，最后几天了，回宿舍住吧。我们都要毕业了。任何希望，任何绝望，任何迷惘，都不断成就我的勇敢。多少悲欢，多少起落，多少冷暖，每颗泪水换每次成长。有所遗憾，有所取舍，有所信仰，日子不过原来是这样。我依然选择我微笑的模样，就算失去后还能看起来一切如常。还有这个你放在我这里了，怎么还收拾个没完了呀？怎么去那么远啊？也不知道以后还能再见几面。厦门，我都还没有去过。到时一定去你那儿旅游，到时候你可一定要好好招待我们。好，那你们到时候一定要来，一定都要来。我送你去火车站。我也去。那我们一起去。阿珍说他们要送你到火车站，想着以后再见也不知道是什么时候，我没来送送你。好。没事，我坐下一班，你们先走。
别看了，这是末班车。